各位观众朋友好，我们在关心今天的天气。那么天气可以说是越来越稳定了，只是还是有一些午后雷阵雨，所以提醒大家啊，如果遇到午后雷阵雨的时候，有的时候雨势还是比较明显一些，还是要注意路况啊。另外也要注意听到雷声，赶快进到室内。那么这几天我们天气可以说是越来越稳定，最主要原因就是因为梅雨封面的位置已经逐渐的往北边偏了，慢慢北台来到这个中国南方的浙江到福建这附近。我们台湾的话，云量是比较偏少。那么同时，我们台湾是受到这个太平洋高压的这个比较偏。西侧的边缘所带来的西南风的影响，所以还是有些暖空气上来啊，要特别注意这个温度可以说是越来越高，越来越热。那么同时因为西南风上来，所以在我们的这个山区还是比较容易一些有这个午后的热对流发展了，所以提醒大家啊，这个前往山区或是遇到午后雷阵雨还是要特别注意。那么预计像这样子比较稳定的天气可以持续到至少啊，可能是下个礼拜天了，到下个礼拜天的下半天，到下个礼拜一的时候才会再有一波封面云系南下。那么同时这个礼拜的话，可以说是天气会越来越稳定，尤其在礼拜二、礼拜三之后，封面北台的位置会更加的明显。接下来到礼拜六、礼拜天，慢慢的封面有点往南边移动，到礼拜天下半天到礼拜一的时候呢，封面才会再影响到我们台湾。但是因为还有一个礼拜的时间，所以还是有一些变化的空间了。不过这个礼拜的话，相对来说是比较稳定，大家可以好好的把握。也因为天气稳定，所以我们温度可以说是哦，都是比较偏热的。北部的话，低温大概24到25度，中午高温都可以来到33到34度，南部也是很炎热的天气，有低温大概26、27度，中午高温大概31、32度。那么在这个未来四天下雨的范围，可以看到礼拜一的话，因为封面啊虽然已经逐渐北台，但是还是离我们稍微比较近一点，所以还是有点封面前缘了、啊、比较不稳定的因素的影响，午后雷阵雨稍微比较明显一些。礼拜二、礼拜三到礼拜四的时候，随着封面云系北台的程度更加的明显了、啊，所以呢降雨、啊、会逐渐的减少下来。那么山区、啊、在午后呢云量会稍微的变多。来看一下在今天晚上各地的天气，北部跟东北部的话还是要注意会有些午后的热对流，可能会稍微延续到晚上啊。那但是呢不会太明显，那么其他地方大概都是比较稳定的这个天气。明天天气的话呢也都是相当的稳定，同样的北部东北部还是要注意是比较容易有午后的这个雷阵雨，中南部山区要稍微的留意一下。那么其他地方大致上都是比较晴朗稳定比较炎热的这个天气、哦、所以几个重点、哦、这个礼拜是相当的稳定啊，天气呢大概就是晴朗炎热，但是容易有午后的雷阵雨。山区的话要特别注意哦，如果说比较空旷的地方要特别留意雷击，或是前往山区要留意溪水旁边的话要注意溪水会不会有这个暴涨的一个情况。那么稳定的天气预计可以持续到周末，尤其是礼拜天白天，礼拜天的下半天，那礼拜一可能还会再有封面云系南下接近我们台湾。这段期间提醒大家多补充水分以及防晒。